说一夕不言咯，海林风动中一夕孤烟咯。
西来关。喂，十郎啊，江台灯饰都年年如是嘅啫，何用再三观赏啊？云明兄，我今日并非观灯，乃是访验啊！吓，访验系定咧？偶遇包氏四娘，一直嘅话，长论长安风月大说到方家笑到人称嘅雅，更兼才貌两堪嘅夸，神王世界人上只夸佢无。行口放仙中，但愿为田成着家。不是春耕能引蝶啊！哦，原来引来只蝴蝶都为贪玩。何不飞上粪妆楼？却自徘徊灯影下，欲待寻芳，苦不知芳居何处啊！哦，既不知芳居何处，又何以寻芳啊？又啊，我记起包四娘也曾说到，小翁平日外穿紫色衣裳，趁今日灯市如昼，若见紫衣女郎啊！都要留心一二啊！君儿，君儿欲访纤纤玉，知否曲头门巷几人家？寻人只靠认罗衣，对眼难分真与假。我等不若移步慰桥。畅游下灯市啦！好啊！阿兰，哎呀，我躲在树后啦。想不知小姐之物，容小生奉还廉价。秀才郎气宇不凡，谈吐风雅，请问大名高姓，好待奴写上薄薄轻纱。不敢不敢，彼此素昧生平，岂敢以姓氏诬及香罗彩帕？何况拾翠还根，而恐有伤大雅，小生告辞。夏兄，我哋行过嗰边啦。哦，好一个才貌双全嘅小儒生啊！哎呀，爹爹，封送彩根，想是天缘巧合嘛。从今后。我眼中无别物，心中只有他。燕正，不知余生性命如何匹配呀？爹爹，小余生不在，可问问与佢同来嗰个老余生啊？臭啊！还手过来！你叫，捞余生过来！来！
秀才有礼。有礼有礼，是你何来啊？太尉爷，请你过去问话。哦，太尉爷爷，知道了。哎呀，了得！太尉老大人在上，老西老余生催问明求啊头。罢了，起来，讲啊话。是。崔老秀才，在。我问你，你可认识十根之人？究竟佢姓甚名谁？何方人士啊？哦，十根之人嘛。老余生何止认识呢？我个句朝同喜，晚同睡，同台而食，同书而读嘅点？我哋读词，还将教。情系深于官报，志同道合，似子其余百难，堪叹老余生十年窗下把经验，争名闻你将偏无家，枉我读破万卷书，呢旧年年落第自恨青襟难咩满，更恨白眼的贫家。啊，落拓江湖的叹命穷，伤心未尽老松啊。我查问他人名姓，都不是与你打交情啊！你还不快把小余生姓氏讲讲出来吧！太尉爷爷，请啊！点？佢家在陇西临江下，系出自先朝宰相家，十郎利益。人消的沙，为略雄才将相的牙，父考长安经师罢，持恩自来暂妻雅，若许才郎灰天的下，不再争门欠饭。闪我一边，兄弟，小儿我来。啊！你立刻说与礼部，凡天下重色之事，先要拜揭太尉府堂，方尽处选。在边。近水楼台先得月。消失都不受叹的无间，向阳花木早逢春，且看利益文章惊天下。坐一輪，多謝都冇句，就揚鞭而去啦喎。貴人都喜怒無常，真令老餘生見怪不怪啦。温明兄，温明兄，你何時獨自尋任啊？君如蟹牙，我三十年來文長失意啊，但呢一科我怕唔會落地啦嘛。啊！釋才間嗰位老官員乃是當今太尉爺爺嚟啊！太尉大人都同我傾談得幾句嘅，從今後我都不同姓噶啦喂。係咁，我都恭祝你，恭祝你文星照明，博得個上院簪花。好啊！啊
啊，不如啊，嚟嚟嚟，嗰边有个紫衣女郎啊，咧嗰边啊，哇，佢咪仲肥过我？哎呀，未必白衣就是观音，紫衣便是小玉嘅。试问女子有才，亦焉能无貌啊？喂，十郎啊，你有貌嘅咪就喺嗰边咯。吓，睇佢回眸几缕纤腰姿，好似风中杨柳。无中花，不知有意或无心，却把珠钗坠向梅林下。唉，君如呀，你在此小看便是，就自然知道罪差人是否系霍小玉啦。诶，我与夏卿往别处游玩一番，然后再来会你啊。祝君能会心上人，我要揾明卿再游登时。诶，请啦，请啦，请啦。请问相公，可见地上有紫钗遗落？紫钗？紫钗是怎样的？哦，既不知紫钗模样，娘你都未曾见过了，请相公暂歇些。我记起了，身在横行之内，引听人声嘈杂，莫不是有人把罪差发现？哎呀，相公在哪一条横行啊？啊，攞就在这边啦。多谢相公，多谢相公。什么珠钗十枚啊？半纱。哎呀，不知所踪添。哦，不是醉灯花，何以花街之上闪闪生光？仲红红地噶噃，玉翻钗影，要小心啲地呀上茶。花街有光啊，有彩似是去用我用烟啊，哦，能光返照落街。请爱我手中拈的，可是紫玉钗嘛？你手中有钗，听说紫钗落在横行，累得我东奔西跑啊！看来你这个温秀才，明明借钗纳福啫，赞太些，赞太些，满山。请问你小姐贵姓芳名啊？好话啦，福王千金洛阳郡主啫。早就料到李家小姐
就是福王千金，我都知道道不拾遺，原是美德。你何不順口問問這個十差人高姓大名啊？不問，哎呀，換曬嚇，問問又何妨呢？哦，問問又無妨啊。秀才，報上名來。好，我袁氏朗啊，世人識作長安客，願接受恭維，來伴用我平花開年風動足啊，而是故人來，我便是夫婿人啊也，還不了夢中人，不自碰來先動，卻自曲頭項敲響第一呢架。我是姓李，名益字君如，排號十郎。